Pochanga 许冠杰演唱会5月27日隆重呈现。4月21日，康涅狄格州的金星大桥发生一起油罐车事故，导致一人死亡，两人受伤。根据当地媒体报道，一辆乘用车的轮胎爆炸与装有取暖油的油罐车接触，引发了火灾，油罐车司机在车祸中丧生。4月21日，连接波士顿和纽约的高速公路关闭了几个小时。